喂，是鬼谷吗？大家好，我是鬼谷。大家好，我是色带鱼。什么鬼啊，这可是我的鬼畜。我不管，鬼畜可是我的主场，小心我一个电话把你丢到非洲。3, 2, 1, go！ 远古霸主长得仙风道骨，极其鬼谷，跟高跟大跟粗拳大汉，乱舞脚踢太监，自主治海底，智力不足重脑奔祖生海，咸鱼猥琐发育，一逮杀必黯然人去，口诀不分与灰身，六亲不认教海鲜做人，体型瘦小树表肌少，微不足道乖乖站好，没头没脑放弃思考，走威风糟，我了个大草，猥琐动物非常之猥琐，海底的诱惑真是空心机，手超级大怪兽，苦拳都没朋友，带鱼无敌手榨干，这位小朋友真正的瓜皮都捂着大眼睛，体长可达十米，充斥洪荒之力，海鲜自助餐厅最高智力水平，吃了十把自己摊成一张大饼，奔放的肉筋强化肌肉神经，极尽黄放不羁，一直哲学一直积聚量的细菌，白给毫不犹豫，他们沉到海底只想生活的平静，长相最奇怪，既不美哉，脸开花的妖怪才是我的最爱，出肉装一手烂牌，发展生死宅总失败，走向失败他无忌吧，变态爱翻身发大财，放眼整个古生代，鬼谷中爱触手怪，摁在地上被我盖，置之死地，下海食物链断，生菜海星海面和海带，好还有海胆。